我面对的是一面墙的毛主席的七律，中山风雨起苍黄，这个地方叫中山宾馆，又叫江苏省会议中心。天若有情天亦老，人间正道是沧桑。沧桑是指的沧海桑田，毛主席他老人家说是天若有情天亦老，那意思就是无情才是真男儿。这个地方现在叫江苏省会议中心，更大的名字呢是叫中山宾馆。但是这里边更重要的建筑不是这个中山宾馆，而是我左面的荔枝社。什么是荔枝社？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后，凡尔赛华盛顿会议，中国由于宣战了，是参战国，获得了胜利。最著名的就是顾维钧的那句话，说日本人说山东是他的，你们洋人都信洋教，信耶稣基督，我们中国人都信孔教，信孔子，孔子是山东人。如果说山东是日本的，那我们中国人是从哪儿来的呢？一句话就扭转了当时这个巴黎和会凡尔赛会议上的局势。当时好多背后和站前台的中国官员都起了很重要的作用，好多官员都获得了叫是一次世界大战后中国政府颁发的勋章。我爷爷得过二级加贺章，也是为巴黎和会为了中国获胜纪念而颁发的那个勋章。那是中国近现代第一次作为战胜国去参加的会议。同时获得那个勋章的还有唐继坚的爷爷，唐宗惠的爷爷唐宗玉。唐继坚的爷爷是清华毕业的，学纺织的，麻省理工毕业的，也是唐家纺织里边最有钱的那个。我爷爷就是唐宗郭，北大文科叫京师大学堂文科中国文学门，1913年改名叫北京大学的第一批毕业生。那个以后苏联当时是战败国，战败国独立于凡尔赛华盛顿体系之外，心怀不满就成立了一个组织叫共产国际，这是1919年4月成立的，背景实际是苏联的总参谋部和苏联共产党。这个组织帮着世界的各国建党，1921年那个伟大的中国共产党就建立了。以后那个孙中山决定联俄联共，俄呢就是俄国，共就是共产国际，签订了孙越宣言，在广东建立了黄埔军校，北伐打北方的那些军阀。那些军阀呢有各式各样的观点，但是呢也有的很爱国，比如黑龙江的将军叫朱子乔。朱子乔呢就和苏联打了中东路战争，战败之后退到陕西。为什么退到陕西呢？我爸的五外公叫邵力子，是陕西的陕西省省主席。还有那个谁，那个黑龙江舰队的司令叫沈鸿烈，整个黑龙江舰队都被苏联的飞机给炸沉了，沈鸿烈也退到内地，后来当到青岛的市长，国民党的海军司令。沈鸿烈的女儿叫沈幼仪，嫁给了我二大妈的二哥邵和仰。邵和仰呢是中国派了最早去美国学海军的，他们夫妇俩都死在美国加利福尼亚南端的圣迭戈，是美国的军港跟修船坞，他们夫妇都是学修船的。中东路战争之后，你就瞎捣乱，沙和尚捣乱。先说到这儿，下集接着说。你只不知道啊，你只知道这是荔枝社。哎，谢谢你啊。不客气。哎，我前面这个楼呢，现在叫一号楼。应该叫励志社。嘿，就是这个。二次世界大战后，
最早的是由纽伦堡审判。纽伦堡审判呢，我记得是1947年，我去过纽伦堡的那个战犯法庭两次。审判的就像什么大赫尔曼格林，德国的第三帝国的元帅总长，凯特，就是凯特尔，还有那个什么的办公室主任什么约德尔尤斗，还有像其他的那些所有二次世界大战的战犯，审判他们的罪名呢大概是两个，一个是战争罪啊，战争罪主要是讲的对部队之间，比如屠杀战俘、虐待虐囚啊，这些是一种。还有一个呢是反人类罪，反人类罪就是对平民所犯的那种罪行，这些罪行呢都是以前历史上没有的，是二次大战才有的这种审判。二次大战那个纽伦堡审判之后，也把这种规则扩充到了中国啊，因为是中国是二次世界大战实际战斗时间最长、卷入人口最多啊、损失也最大的啊，跟苏联不一样，苏联它叫主动防御，没事把人波罗的海三国，就拉脱维亚、爱沙尼亚、立陶宛，把人家芬兰打卡拉地峡，还有其他周边好多小国的土地都占了，那是苏联一贯扩张的，因为这个战斗民族喜欢占领土啊，就跟中国一把中国弗拉迪沃斯托克什么那些都占了一样。我们不是，我们是被动的被别人侵略的，所以以后就审判呢，其中东京审判之后，中国也有10个战犯法庭审判，其中最重要的一个就是首都南京的这个，就是我背后，就是这个建筑，这个建筑就是那个那次特重要的审判所在地。今天来这儿也是能记住历史，有一种叫反人类罪，还有一种叫战争罪。战争罪包括策划战争，就像天皇啊、东条啊那些人，策划战争，并在那个战争中不使用日内瓦公约所规定的那些规则，比如突然袭击啊，就像山本56，不宣而战呢、啊，先下手下狠手啊，再一个就反人类罪，对平民使用暴力，这就是那个建筑物，我们进不去，只能在外边看看。东北的中东路战争虽然是中国打败了，但是起了一个很重要的作用，就让中国人认识到必须团结起来才有可能。张作霖呢是一面跟日本打，他有点亲日啊，更多的是跟苏俄打，所以张作霖后来就被炸死了。我们通常的说法都说是日本安的炸弹在那个黄姑屯炸死的张作霖，还有一些资料说是苏联安的炸弹是炸死了张作霖。反正在这个时候，张学良觉得必须投靠中央政府，就投靠了蒋介石。这时候1929年的时候，中国的旗帜呢就变了。以前呢，中国的国旗是五色旗，红黄蓝白黑五色，汉满蒙回藏，表明五族共和。1929年以后就改成了红蓝白，红蓝白这个三个颜色，也就是今天联合国五大常任理事国里边4个常任理事国都有的颜色。以前常任理事国里边有3个国家，英、美、法是红蓝白三色旗，还有2个国家常任理事国是红黄，就是我们跟苏联。苏联1991年，决定改变国旗的颜色，变成了红蓝白。所以现在联合国常任理事国，4个国都是红蓝白，只有我们独树一帜是红黄。就在1929年那年，蒋介石决定成立一个励志社，盖了一个楼，就是我背后这个楼。这个楼叫励志社，这是中国人自己独立设计的一个建筑物。这个建筑物你看这个影子，一点不比后来我们所传说的那个梁思成建的大屋顶差。这是1929年建的。在建这个楼的时候，国民政府的主席林森也很激动，
啊，他到用飞机从印度引进了我背后的这棵树。这棵树呢是雪松，是产自喜马拉雅山的。印度这个国家呢很奇怪，它背靠着最大的欧亚大陆，面对着最温暖的海洋印度洋，所以它的那个国土是降水和气温最高的，所以生命各种生命呢也特别的复杂跟繁多。这棵树就是雪松。雪松呢又叫香柏，是喜马拉雅山是松树科的雪松属，树体高大通直，叶尖针状，就跟那个松嘛是带刺儿的啊，你可以去看一眼这个树上的这个树叶啊，树干呢也跟其他的松一样，四季常绿，木质的那个坚硬，是很好的硬木，被世界公认为是世界四大观赏木种。这棵树呢高26米，胸径2.8米，这棵树呢已经有100年了啊，因为它当时被空运来的时候，用空军的飞机运的时候，它就有一定的树龄了，所以现在是100多岁。1929年，那个蒋中正，也就是蒋介石，建立这个荔枝社的时候，林森把这棵树从印度空运到这儿。1998年的时候，南京市政府把这个雪松定为南京的国树。说到这儿，就想起来前一段网上就是说，南京把中山陵边上的梧桐树都给锯了，给拔了啊，是如何如何？那都成历史也不知道了。其实比梧桐树更有名的是雪松，因为这个雪松它本身的木质和它所来的这个故事，被南京人认为是南京的国树，啊，不叫国树了，是市树，啊，是南京的标志。荔枝社的这个建筑是把中国传统的建筑的方式和西洋的那个建筑的科学结构结合在一起。啊，你看它是一个3层的小楼，啊，说是小楼也不小，啊，坐北朝南，符合中国的那些传统。这个就是荔枝社的建筑，荔枝社这个叫是1929年建的，由著名的设计师关颂生赵深设计，然后呢混凝土钢架什么都是在那个都是中国人自己弄的啊，建筑面积2050平米，中间呢分3个那个那种穹顶，什么歇山顶，红墙黑瓦，雕梁画栋，重檐翘角，都是学的什么古代阿房宫啊勾心斗角的那种传统的那些工艺啊，一点不在那个以后是梁思成在北京天安门总参大楼总政大楼修的那个苏联和中国式的大屋顶，一点不比那个差。这个楼里边呢当年有办公室，有快报室、会议室，教室、餐厅、厨房、理发室、淋浴、娱乐啊。2楼的东边是蒋介石的办公室跟卧室，3层的东边是蒋经国住的。蒋经国是怎么回事呢？那个时候中国跟苏联好，跟苏联好呢，就是一般就像春秋战国的时候，领导人的子弟都派到苏联去留学去了，一面留学等于也是人质。在那个20-30年代的时候，36年我记得是这个，在那个宋庆龄的私人摄影师，周幼马，他最近发表的一篇文章里边就讲过，当时共产国际派驻远东的。远东它不仅是中国呀，整个中南亚的那个共产国际的代表叫牛兰夫妇掌控着钱和革命计划，被外国巡捕给抓了，抓了以后就解递给中国政府，就关起来了。关起来，宋庆龄就负责营救牛兰夫妇，啊，其中一个条件就是说把牛兰夫妇放了，斯大林就允许蒋经国回国。结果那个蒋介石的日记里边有这一段，就大骂，就说宁肯我牺牲我蒋经国儿子，我也不把牛兰放了。结果牛兰夫妇继续关在监狱里，
到什么时候牛兰夫妇从监狱里跑出来呢？是1938年，南京失守，日本兵打到了，占领了南京，南京混乱的时候，这牛兰夫妇就从监狱里边跑出来。牛兰夫妇很坚强，是真正的共产党员，在监狱里边一个字也没有吐露，他在中国和远东的计划，所以牛兰夫妇呢是共产国际的英雄。这件事之后，中国也局势就变了，于是就把蒋经国给放回了中国。蒋经国回中国之后，蒋介石就派了一个原来黄埔四期政科的，就是文强，文强是毛泽东的表弟，文强原来是共产党取得中共的四川省委书记的遗孀，以后呢又娶了一个女人，一共生过五个儿子，其中有的儿子是我很好的朋友，文强就蒋介石就派文强和这个蒋经国在一起，共同学习，想通过友教，就是朋友的教育的这种方法，让蒋经国信三民主义，逐渐远离苏联的那个那种体系。所以蒋经国呢，当时就关在这个地方，你看这个励志社有当年蒋介石的题词，励志社，利人利己，革命革新，与励志社同仁共勉，蒋中正。这是当年盖这个励志社，蒋介石题的字。这个楼呢，还有一个十分重要的作用，在历史上作用。就是1937年8月7号，蒋介石在这儿召开了国防会议，国防部的高级联席会议，就不仅是军人了，蒋介石决定全面抗战，所以伟大的二次大战，消灭法西斯，自由属于人民，从这一天开始，就是1937年8月7号，在这儿召开的国防高级联席会议之后，中国开始全面抗战。中国加入到世界反法西斯阵营的里边，二次大战是反法西斯的大战，也是人类历史上热爱自由的人反法西斯的最重要的一场战争。今天的世界的格局，联合国的宪章，各国通行的法律，都和二次世界大战密不可分。这个励志社呢，还起了有过一个十分更重要的作用，就是伟大的二次大战结束之后，有个纽伦堡审判。纽伦堡审判呢，就审判的有像格林呐、赫斯啊、尤德啊、凯特啊那些战犯，把那些战犯都判处绞刑。判处他们的理由是什么呢？这是历史上以前没有的。一个就是战争罪，战争罪主要是指战争中不按照战争的惯例违反日内瓦公约，比如是虐待战俘啊，处死战俘啊，不给战俘足够的衣食温暖温饱啊，还有其他，比如是策划那个突然袭击啊，不宣而战呢、最典型的山本56啊，打仗就打仗，你要宣战啊。才能打，哪能受突然间袭击给人家底下下狠手把珍珠港给炸了呢？所以以后那个这些都叫战争罪。还有一种罪呢，叫反人类罪。反人类罪是什么？就是不是军队跟军队之间，国家跟国家之间，而是用武力，特别是有组织的暴力对付平民，这叫反人类罪。以后根据纽伦堡审判，又有东京审判。东京审判之后，中国就在这儿是中国十个分战犯审判法庭中最重要的一个，因为当时这是首都啊，所以这个地方审判了许多著名的战犯，比如谷寿夫，就南京大屠杀的那个人，都是在这儿审判的，所以这个地方还有一个这么重要的意义，往前走看一下它的外观。我说的这些事儿呢，都成历史，当时我也没在，但是有这棵伟大的雪松，这棵雪松见证了这些事儿。我们今天可能书上不写这些事儿，报上不写这种事儿，网络上也看不到这件事儿，但这棵雪松都经历过这些事儿。不知道是今天这么多警察，还是因为我们要在这儿开会有这么多警察。这条街往那边走是中山门，这都是梧桐树。
梧桐树的里边就是这棵雪松，在这个位置，你更能看出这棵雪松的高和这棵雪松的美丽。这棵雪松是1929年国民政府主席林森从印度用空军的飞机运回来的，当时是为了庆贺蒋介石和宋美龄建立荔枝社和盖这个楼，因为中国的树种里边没有这棵雪松呢是，喜马拉雅山麓的特有的那种，树种。我开车去过印度，翻过喜马拉雅山，哎呀，喜马拉雅山上那种千年古松啊，我这种笨嘴没办法形容啊，好多树的那个粗，有我那个吉普车的宽度那么宽啊，直插云天，都是那种针叶林，四季的常青。你想想，那是世界上最高的山，喜马拉雅山，唐古拉山，新都库什山，那些山交错在一起，那些山上人类最高的山上所长的那些树，它的伟大跟美丽可想而知，现在这棵树呢，成为这个地方的一个标志性建筑，哈哈，不是标志性建筑，标志性生命。雪松呢，学名又叫香柏，又叫喜马拉雅杉树，是松科的，属于雪松属。树体高大通直，这棵树呢，中间好像是，被锯过几次，已经不那么通直了，就像中国的历史那么曲折一样。它这个树叶呢是尖的，我可以走到这儿让你看一下这个树叶。它是会扎手啊，挺舒服。可能女孩跟男孩接吻被胡子扎就这感觉。沙和尚没胡子，他这小孩还没长胡子呢。雪松四季常绿，材质优良，是世界著名的四大庭院观赏树种。是南京的市树，这棵树呢有26米高，胸径就是最粗的那个地儿2.8米，树龄100多岁。是刚才讲了，是林森空运回来的。几年前讲那个南京，那个叫什么？砍巨刨，梧桐树，就是刚才我这条路上所看到的这些高的这些梧桐，其实梧桐并不是南京的最重要的树，南京的市树是我刚才说的那个雪松，我前面的这些呢都是梧桐。这些都是梧桐树，但梧桐树呢并不是南京的市树，南京的市树是雪松，是我背后那棵树，我前面的这些都是梧桐。我身后是雪松，这贼眉鼠眼不长胡子的是沙和尚。